梦魇，一个梦魇，意思对很多人讲起来，或者是未必他是梦魇，但是对枕边人讲起来是梦魇，就是打呼啊。一个30几岁的一个男性病人，那么打呼的情形蛮严重的，所以到耳鼻喉科来看诊了，自己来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太太跟他抱怨了，所以他自己就来耳鼻喉科看这个地方，从鼻腔进去的，那确实也比较狭窄的一点，所以我们这个气体要进去，从鼻腔这个地方到喉咙，再到我们的一个气管这个地方来，这个整个的一个通道，它其实是关关卡卡的。那睡觉，那整个也可能改变，那或者是说它本身的一个结构上也可能产生出一些状况出来，让它产生出这样的严重的一个鼾声如雷的一个状况出来。所以这是内视镜进去啊，这要进入到我们的气管的那个开口的一个地方，它就是在往这个鼻子后面这个地方，鼻咽口腔的地方就看得到，这有肿胀的一个状况。这个肿胀的一个状况，那这个肿胀的一个状况，所以这肿胀的状况的时候，再加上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们的一个位置，因为又有一点肥胖的关系啊，中年人肥胖的关系啊，这些我们的这些软腭，它的支撑力道会减少，那再加上它这里本身有一点状况，所以都会加重，让这个声音变重。所以这是什么？就把这个东西拿掉，就问题就解决了。这是什么？扁桃腺啊。它扁桃腺发炎造成的一个局部慢慢的在那个地方慢性的，所以疼痛也不会感觉很厉害，但是久了变得比较大的一个状况的时候，再加上他年龄又肥胖，年龄的关系跟肥胖的关系就会鼾声比较有问题谢谢大家，记得订阅、分享哦。